何俊仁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您是？香菇店。我怎么称呼？应该哥啊。阿北。阿北吗？对对对。这么神秘的地方。我们家乡来的哈，做一个纪念祠。纪念祠。纪念就是我们萧氏宗祠这个。家乡比较富裕，就去年是我们的有一个祖先，汉朝的萧望之，那是太祖。小心小心。那就甄子凡，你看，他是代表萧氏历代祖先，祖先是神位这样子啊。你祖父的爸爸有在里面，你可以上去找一找看。哎，你祖父的爸爸什么名字你知道吧？你太土。我不知道。大概是叫萧水吧。萧水。水。水是水滴的水。哎，对对。啊。啊，是不是那个？哦，你找到了的。第一个。啊、哦，第一个。放第一个。哦，没有关系，我们不忌讳，因为都是子孙嘛。过来，过来。有没有？有。玉田、玉庆、玉武。啊，就是你。玉武是我。哎，你爸爸就在当年三个弟兄。阿公嘛。对对对对对。我可以带回去吗？啊，你这样拿进来照个相好了。我应该抄起来，或者是等我一下。好，好，你慢慢学。这个我整个抄起来会比较好。那为什么那个神主牌是放？第一个那个有原因吗？我们台湾现在是以阿公跟阿嬷为开始，那个就是他辈分最高了、啊就是，我们辈分最高啊，而且这个阿公，你阿公要还没去世之前，他已经把这个怕我们这一代没有去把这件事情做了，所以他有奉献一部分钱在这里面，一辈子不用再付给。资助他们的啦，就是说他是永久会员呐、啊，都是，好有趣哦！我觉得最奥妙的就是一个人可以经过这么多的变迁，至少知道我的祖先是从哪边来的。这是我从来也没有就想象的。